Cookie 洗衣机和浴缸一起玩哦。那么现在就开始吧 ，Go Go！ 洗衣机箱子里，首先贴纸和吸管、粉末最好呢。加沾洗衣机组装配件在里面，在浴缸箱子里，首先2种粉末、贴纸和吸管最好呢。加沾浴缸组装配件在里面哦。在今天呢，吉尼用 Popping Cookie 这洗衣机和沐浴这个浴缸来做出好吃的哦。还没吃过，不过看上去很好吃的苏打饮料做做看哦。那么先把它们组装起来。加沾组装完成。不过呢，这样还没结束。在箱子里装着的这贴纸，来吉尼把它们漂亮的装饰一下，看看哦。好了，朋友们怎么样？好像演鼻嘴哦，没有鼻子。贴上嘴巴，感觉它有点像是活着的。那么吉尼，首先拿洗衣机来做出很像苏打一样的饮料。看里面的话，朋友们有条线吧？吉尼把水到这个线的位置。然后呢，真的像放去污粉一样，把里面装着的这个粉末，在这勺子上倒2勺。放进去哟。朋友们 Popping Cookie 呢，就像朋友们也很清楚的，做出来的速度超级快，所以朋友们一定要睁大眼睛仔细看。1勺，2勺，都放好，盖上盖子。看旁边的话呢，有这个转它的手柄哦。把它像转洗衣机一样开始转喽呀！转哦！呀！哇！开始生成泡沫喽！呀！吉尼用吸管搅拌一下。咦，是粉末不够？他说放2勺。要放多点粉末？要放多一点才生成吗？对了，放多了粉末，生成的泡沫就多。加沾，这样洗衣机饮料就完成。朋友们怎么样？不知道是放多了衣服，还是去污粉多？有东西在流出来哟。那么吉尼来尝一尝它的味道，用吸管把饮料这个不是柠檬味，也不是西柚味，就是酸酸的味就是酸味了，朋友们。在这次呢，那么吉尼来，这个朋友是吉尼第一次看见的，好像这次新出的。那么呢，那它是一样的办法来把水倒到这个线的位置。好了，在这个箱子里有2种粉末吧。首先把绿色的粉末都放在浴缸里。哇，气泡好多哟，朋友们。再用吸管把它搅拌一下之后，现在呢，把这个管子拿出来之后，把这蓝色的粉末吉尼来放在这圆圆的地方里面，放进去之后，再用吸管搅拌搅拌。把这个管子向下的这样蹦一蹦呢，泡沫从这里流出来，有沐浴泡沫。哇，出来了！
什么呀？朋友们看见吗？짠，一滴的，2滴。这不是一下子流出很多泡沫，上下蹦一下就一滴一滴流。那么这次也是基尼把全部粉末都放出来，很多很多才好玩呢。哦，还不能出来呀！出来的很多很多。你们看，朋友们，泡沫就流出来了。果然 ，Popping Cookie 要放很多泡沫才会顺利流出。讲到吗？这次也是基尼利用吸管尝一尝它的味道。哦，比洗衣机的味道好多了哟，有点，朋友们有苏打的味道。那这泡沫是什么味道？我感觉好像在哪尝过这个味道，就是这个洗衣机的味道一样的粉末。再这样一来，洗衣机和浴缸的 Popping Cookie 饮料小制作成功，喝得饱饱的。